我们介绍完新衣之后，终于要进入到后段制程金属化步骤。金属化的制程，金属化当中呢，基本上最主要的本领讯号在传导的过程中，我们希望的是什么呢？我们希望的是它的电阻低，在它的电的损耗低。第二个就希望怎样呢？金属的表面是一个平滑的表面，而且呢有高抗电致迁移率的能力，因为电子本身在走动的时候呢会冲刷金属原子，那在大量的电流流过金属的时候呢，大量的电子会冲刷金属原子，那使得有些原子呢容易被电流给带走，或者说被电流给移动，这叫做迁移，变成叫做电迁移，只要能够抗电迁移，这样的话即使有大电流流过金属，这个金属薄膜还能够维持稳定，然后再来是低的薄膜工艺，基本上晶体电路制程技术当中，我们需要用到的金属呢，需要有这几个条件：低的电的损耗，说穿了就是怎样呢？电阻值要低，电阻值低，导电率好。第二个，它的制程在薄膜上去之后呢，希望它的表面薄膜是平坦，是光滑平坦的，因为图案化的时候呢比较重要，因为要高解析度。再来就是什么呢？金属原子它能够抗电子的迁移功能，因为大量电流流过的时候呢，大量的电子在移动的过程会冲刷金属原子，它可能会把你金属原子给移动，然后到最后就形成孔洞，就不好了，所以呢要有抗电致迁移的功能。那第四个薄膜引力，沉积上去之后致引力希望不要太大。那满足这些要求呢，最主要早期在用的金属是铝，但是铝就有很差的电致迁移功能，金属铝在大量电流流过去的时候很容易形成孔洞孔隙，因为金属铝原子很容易被大电流的电子给撞开来，原子撞开来，所以后来都改用铜，后来都改用铜。那此外呢，金属在沉积的时候呢，金属沉积上去之后，底层的材料不同，附着力会不同，所以我们希望它能够可以跟 silicon 可以有很好的附着力，然后也要稳定的机械力，就是要能够怎样，不要太软，要稳固，然后要有抗腐蚀能力，而且要容易沉积跟蚀刻，又要很容易耐磨，因为现在后端制程都需要平坦化制程，都会用 CMP， 所以需要能够容易沉积。又容易蚀刻，也很容易可以磨平。说穿了就是怎样呢？要能够既要容易沉积，又要容易图案化。讲白就是要容易沉积，容易形成，又容易图案化。好，那讲这么多性质呢，基本上电阻才最重要的，电阻是最重要的。那电阻越低的时候呢？电子讯号在后段金属连接线在跑的时候呢，受到了 RC delay 就会越短，那晶片速度就会越快，所以就会出现到说，如果你前段电晶体做得好，前段电晶体做得好，反应速度很快，可是后段金属连接线当中呢 ，RC time delay 很差的时候，电阻值高，以及后段的绝缘层的接电常数也高的话，你前面讯号快，可是后段信号在传递的时候反而慢下来。那到最后，你整个晶片的速度会变慢，变成前面快，后面慢，最后就塞车，反而你的讯号就会慢下来。所以后段很重要，后段也很重要，后段至少电阻值要低，电容值也要低。那以前都是用纯铝，后来发现纯铝呢，刚刚讲过，纯铝第一个熔点低，第二个会有电子迁移功能。就是 electron migration， 就是电子在跑的时候，铝原子很容易被电子给冲刷掉，会断线，所以后来就要掺一些 silicon 进去，变成铝系合金，那它能够抵抗电子迁移，抵抗电子迁移。那现在也不是用铝系合金，现在用多层金属来替代，已经不是用单一金属的时代，现在要改用多层金属的时代。这里有一个示意图。这张示意图可以看到，电晶体整个做完之后呢，首先第一个金属化就是什么？就是在 silicon 表面 ，silicon 跟金属的表面的地方呢，会先形成金属细化物。那这里举例子是
改成 NS-D3， 但是现在都是 Nickel 了，现在都改成 Nickel-C3， 都已经从钛变成钴，现在转型最新的就是镍，因为镍的温度比较低，镍在比较低的温度就可以形成组织比较低的细化镍，那形成金属合金之后呢，接着就是要拉康内接触窗出来，那这个要封住它，所以这个很深，这个洞很窄又很深，因为现在元件越做越小，元件越做越小，开的孔就越来越小，而开的孔很小，那你选择这个铁的金属就要有一个很重要的条件，就是填充能力要很好，所以后来选择什么呢？后来这个就选择钨，钨 tungsten， 钨才可以填得很好，但是钨呢，钨用的气体是 WF6。钨在沉积的时候是 WF6， 会有氟的气体，那旁边这个我们讲的 ILD 或者 IME 是什么呢？是阿散绝尘，所以它基本上会怕氟的气体，会怕氟的气体，所以第一个我们要保护好这个 ILD， 那怎么保护好 ILD 呢？沉积钨的之前呢，要先沉积成金属当做什么呢？当做钨进去填的时候的附着层跟什么呢？氟的阻挡层，那这一层基本上会使用钛跟氮化钛，会使用钛附着好它，因为钛的附着力比较好，然后再来沉积氮化钛，氮化钛是来当做阻挡层，在沉积金属的时候呢，有任何腐蚀性的东西可以被氮化钛挡住，然后最后再填。所以这层蓝色的基本上它是双层结构，它是先碳再氮化钛，然后再填钨，然后填完之后呢，再下一层呢又用什么碳氮化钛，一个是负责附着力，一个是负责阻挡层石刻阻挡，然后再来其他金属。那氮化钛也可以当做抗反射镀膜来用，所以碳氮化钛是很经常出现的材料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这又是另外一个。所以在第一层 ILD 结束之后，接着就是 IND 了。IND 就是金属跟金属之间的绝缘层，那 K 值比较低一点。K 值要低一点，就是在 SRF 里面掺一些碳，掺一些氟的元素进去，让它 K 值比3.9还要低一点。然后呢，所以第二层金属开始呢，就会使用低组织的铜。最下面不会用铜，是因为这开口小，用钨来填好它。到后面一点的开口就可以大一点，因为二楼、三楼、四楼以上空间就比较大，并不是所有的铜洞都在第一层全部都填，有些可以留在三楼来填，有的在二楼就可以填了。所以有些孔隙，它们孔隙就可以大一点，孔隙大一点呢，接着用低组织的金属铜，铜铺进去。但是铜本身也是很会扩散，铜本身是一个很容易扩散的金属。所以呢，在铜镀进去之前呢，表面也要有一些铜离子的阻挡层，会用什么呢？钛 ，Ta， 钛 Ta， 那所以一样需要 Ta 钛来增加附着力跟绝缘层附着力，然后再弄成氮化钛 ，Tn， 来当做铜的扩散阻挡层，变成这个样子，所以在这里面呢，你会看到我们讲到了几种金属。从一开始金属化制成，金属化制成一开始用什么呢？一开始先形成 silicon， 主要在哪里？在 gate source 卷上面，在 MOSFET 的 gate source 卷跟巴里跟所有需要接触的第一层金属，就是要怎样呢？先跟 silicon 产生金属细化物，降低组织。降低金属跟半导体的组织，所以呢，半导体元件制造完之后，开始到金属连接线之前，一定会有什么呢？金半接面，一定会有金属跟半导体的接面。为了降低电阻，就会先形成丝粒板。而这个金属呢，根据年代，最早是用碳，后来转变到钨，最后转变到镍，所以现在主要是以镍为主。所以目前都是以镍为主，变成 Nickel Silicon， 所以现在的 Silicon 主要是以 Nickel Silicon 为主。然后我们在热退火的时候地方也讲到 Nickel Silicon 分两步骤形成，分两步骤形成，先比较低温的，然后再把大部分镍移除掉，再来高温退火一次，然后让它变成
好 ，CSI 结束之后呢，下一步是什么呢？哦、下一步就是要填 tungsten， 要填镍了、哦。我们讲孔洞接触窗上去的那个这个，啊、哦，这一个叫做镍了，或者叫做 plug， 称之为镍了，或者叫做 plug， 好、哦，这个整个柱状金属柱状的，我们称之为镍了，或称之为 plug。那基本上用的会是钨，基本上下一步就是要沉积钨。可是，在钨之前呢，因为钨是用 CVD 做的，后面会介绍到，它是用 WF6 的气体加上 H 或是加上 Zinc 会形成 tungsten 啊，再加上什么呢 ？HF 相关的气体或者是 SiF4 之类的东西，不管怎么样，都有铯的气体，会有腐蚀性。所以在这之前呢，就要改用什么呢？钛跟氮化钛，啊、哦，来当做一个是附着层，一个是阻挡层，啊、哦，所以这是为了附着力啊、哦。这个是当做阻挡层，在沉积钨之前，啊、哦，要先有个阻挡层保护好阿塞，接着才是，啊、哦，那钨完了之后呢，啊、哦，一样有钛、氮化钛。之类的常看到这些东西，啊啊，钨是中的第一层填，啊填钯或填镍的时候，可是后面就用到什么呢？后面就要使用到铜，可是，在铜之前呢，铜也不会扩散，所以要为了保护好，不让铜扩散，用的是钯跟氮化钛，啊，基本上金属的氮化物都是拿来当阻挡层使用比较多，否则纯金属就可以嘛。为什么把它氮化？因为氮化后的金属比较致密，比较致密，它的机械硬度比较好，它抗腐蚀能力跟抗氧化能力都会比较好。金属的氮化物，通常把它氮化之后呢，哦，还是金属，组织会略高一点，组织会比较高一点点，跟纯的 TiO 跟纯的 TiO， 它的组织会比它高一点点，但是它好处就是它有阻挡层，抗水汽能力也都比较好，就是比较坚固啊，比较耐用。所以，可是附着力会比较差，所以前面就需要有一个纯金属的，为了附着，哦，附着在侧壁，要能够附着的好，然后要粘贴的好，大概就是这些，好，那接着我们来一步一步来看课本的解释，所以你会看到后段的金属从底下层开始是什么呢？钛、钴或者是镍，现在都使用镍，镍上来之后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要钨了，哦，可是沉积钨之前会有个保护层。碳跟氮化碳，好，钨沉积上去之后呢，哎，又是一个钛氮化碳，哦，来当做最上层金属，哦，好，然后呢，哦，或者是绝缘层啊，这里的绝缘层，基础上就有一个绝缘层封住它，然后再吃洞之后要填钨，填铜之前要有TA跟TA根，填完之后呢，再把它磨平，然后再钨新的绝缘层这样进来，好，一层一层的保护，一层一层的上去。所以你会看到有很多导电薄膜啊，那导电薄膜不只是纯金属，它有什么呢？高掺杂的半导体也可以把它视为金属使用。高掺杂的半导体本身导电率也不错，但是再怎么样高掺杂的半导体，它终究导电率终究还是比不上纯金属，终究还是比不上纯金属啊。所以多晶系最主要就是拿来当做闸极，取代传统的金属闸极。为了自我对准啊，这部分我们之前课堂上介绍过，啊，多晶系已经取代传统 MOSFET 的 metal 变成 gate， 但是再怎么样，它还是高掺杂半导体，虽然说特性导电率不错，但是还是不如金属，所以就需要有金属细化物，在碳配地方要有金属细化物，啊，那早期会用到铝合金，但现在比较不太用铝合金。铝的优点就是什么？便宜，熔点低，但熔点低不见得是优点，同时它也可能是缺点。再来，它不会扩散，你的从 migration 又很差，又有很严重的从 migration， 所以现在都用合金，用什么呢？铝系统合金，哦，甚至有铝掺锡还不够，还要掺铜啊，那还有钛金属、钨金属，还有什么呢？氮化钛金属，这都是常用的材料啊，哦。那在90年代以后呢，基本上主要导电都是用铜啊，哦，铜的导电率低，而且会用电镀的方式沉积上去。好，先讲到第一个导电薄膜，最常看到的就是多晶系，
是高掺杂多晶系啊，前提讲好。好，我们讲所谓的金属薄膜，应该讲导电薄膜。高掺杂多晶系本身导电率不错啊，电阻低啊，主要是用在哪里呢？做闸极，以及在前段制程当中，不是所有的金属导线都要用后段来拉，我也可以利用多晶系在前段制程的时候就做金属连接，就做金属连接线导线使用，这就可以做了啊。所以多晶系你可以拿来当闸极，以及部分区域你想要做连接的话，你也可以使用多晶系。只是你在用多晶系连的时候，你要小心一件事情。如果今天你一个高掺杂多晶系跟另外高掺杂多晶系要连在一起，可是你却不要注意一件事情：两个高掺杂多晶系掺杂的态不要一样。如果掺杂的态不一样，它就会变成 PN junction， 那反而不导电了，反而不导电。所以通常连接线是这样的：我要想要从 N plus 连到另外一个 N plus， 我可以用 N plus 多晶系。从 P plus 到 P 氦的半导体，用 P plus 多晶系，但是 P 跟 N 之间你不可以用多晶系连啊，用多晶系连就会形成 PN junction 啊，要注意。所以多晶系主要是拿来当闸极。啊，多晶系的好处是温高温的稳定性很高，哦，耐千度都没问题，温度高一千度它都 OK。所以主要是用来当做闸极自我对准使用，啊，自我对准使用。那多晶系只要是用 LPCVD 用什么呢？用闪类或单波闪类，然后配用闪类或单波闪类这个做细的原材料，这我在新兵那个章节介绍过，如何沉积细，用闪类相关的气体就可以了。那再来介绍就是细化物，为了减少电阻、提高元件的速度，都会使用电阻率比多晶系要低很多的金属细化物，那像是细化钛或者是细化钨。但是如果能够用纯的金属是最好的，因为金属细化物的组织比多晶系、高掺杂多晶系还要低，没有错。但是又比纯金属还要来的高一点，因为细本身就不是导体了，你掺的细跟纯钛比起来，当然是纯钛组织比较低嘛，细化钛组织会略高一点，但基本上已经算是金属等级的薄膜了啊。好，那细化钛能在自我对准的金属细化，我就是刚刚讲的，在 gate 的时候就露出 silicon 的地方，露出 silicon 的地方形成 silicon， 形成 silicon， 而被绝缘层包住的地方它就不会形成。所以这种你整片沉积金属啊，一个退伍，它只会跟细接触的地方有反应的，这叫做自对准的金属细化物制成。啊，这个制成我是前面已经也介绍过了，啊，介绍过了。可是呢，又来了。因为半导体的细很容易在表面在空气中容易氧化，所以金属要沉积上去之前，你要确保你的细是完全露出来，没有上面不会因为放空气放太久产生氧化物。所以通常会怎样呢？沉积金属之前会先用阿朗的建度，先把表面的原生氧化层给轰掉，确保表面露出来是纯 silicon， 这样金属上去之后才可以退火型的金属细化物。如果你表面已经氧化一层阿塞，你金属上去它就不会反应了，或者说反应都会很少，哦，这样子。所以呢，在这种自我对准的金属细化制程的时候呢，就会先有个怎样呢？沉积之前会有个 pre-sputtering， 啊 ，pre-sputtering 就是前建度制程，把表面的原子氧化层轰掉，然后再透过 sputter 建度金属到金属表面，然后再经过热对流形成金属细化物。主要是在什么呢 ？gate 的底部还有 soft drain 的表面。就像这样，好，刚讲过，这层材料早期是钛，后来变成钴，现在变成镍。好，那不管怎样，是 silicon 露出来的地方，就希望跟金属形成金属细化物。而没有露出来被 silicon 保护住的地方呢，它就不会形成任何的金属细化物。所以整层薄膜沉积上去，一个热退火，只跟 silicon 有接触的地方形成金属细化物。那剩下的呢，在整片剥除。之前我们介绍过，这种金属细化物整片剥除金属要用什么呢？用的是热硫酸，啊，硫酸加三氧水的 SPM， 啊，所以整片的金属的剥除用的就是硫酸加三氧水。硫酸加双氧水的 SPM 呢，就可以用湿式石刻把没有反应的整片金属剥掉，不管是钛、钴、镍这三个四大，不管是哪一种，都是用硫酸。
砖把没有反应完剩下的金属全部剥掉，啊，那剥完之后呢，接着再使用第二次的退火来改变什么呢？金属细化物的 grain size，啊，或者说它的结晶状态，可以降低电阻，变成电阻比较低的 phase，啊，因为不同的相，不同材料的 phase， 它的电阻值不同，啊，电阻值不同，啊，这是使用那个细化碳。细化物现在很少在用到，细化物很少在用到，主要都是什么呢？现在都是细化镍，现在都是细化镍啊，这边。好，好，来看一下早期的。早期的金属的王者，啊，在早期 MOSFET 初期半导体开发时代呢，铝一直是最常使用的金属，啊，因为铝呢导电率在所有金属里面排第四，哦，突然有点鄙视它，连前三名都排不进，但是第四名很厉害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很便宜，铝很便宜，导电率又很好，导电率又很好，但是铝有个很大的缺点是什么呢？铝会溶，细会溶解到铝里面，也就是说铝呢会跑到细里面。那有的地方跑得太快，就会这样呢贯穿整个 PN junction， 然后就会让整个 PN junction 短路，让整个 PN junction 短路，这称之为 spiking 尖突现象，哦，这个英文叫做 spiking。这称之为 spiking。金属产生的尖突代表什么呢？金属扩散的太严重，你一个加热的金属扩散太严重，就会形成 spike， 就会形成尖面尖突。而尖突的现象就会导致什么呢？凡是有金属的路径，全部都会等电位短路下去，就变成原本是 PN junction 的，哎，全部短路了，全部短路在一起，电晶体就没有用了，就没有效了。所以后来铝呢就不会用在前面了，铝就不会用在新生制程。很可怕，尤其现在教学越做越浅。第二个就是 electron migration， 就如同跟各位讲的，电流在移动的时候，电子在跑的时候呢，它会去推动金属的体力或是金属原子，它的冲刷金属原子，就像造成土石流一样，我一直冲刷冲刷，结构比较松散的金属铝就会冲刷掉，冲刷掉呢上面就会崩塌下来，然后再冲刷就会再崩塌下来。最后冲刷冲刷完之后的话，整个金属就慢慢的越来越少，到最后就会要么就怎样呢？整个断线，要么就怎样呢？只剩下这一笔可以放电，那就变成大量的电流在这边过，到这里只要是这边过去，这边的电流密度就会超级大，那这边电流密度超级大呢，这边就会发热，这边也会在溶解，甚至又怎样呢？很容易就会死掉了，就会断路，因为这里的电流就会越来越大，因为大电流嘛，可是小接触面积嘛，那这里的电流密度就会超级大，哦，这样子，所以很容易就会死掉，这就称之为电磁迁移 （electron migration）。哦，铝就会有很严重的 electron migration， 所以后来呢，半导体制程里面就不会用纯铝，都是铝里面再加一些细啊，加一些铜啊，变成合金。使得这个 electron migration 的现象抑制下来，把它抑制一下。接着来介绍碳，碳曾经称霸了很久，碳呢可以用来当金属细化物，但是这已经是以前的事情了，现在已经不是用它了，现在已经是用镍了。那碳呢还可以把它淡化，变成氮化钛。那氮化钛可以干嘛呢？在28纳米的 High K Metal Gate 时代之后，氮化钛可以拿来当基础杂质 Metal Gate， 而氮化钛本身又是碳反射层，而氮化钛可以当做什么呢？哈巴斯的金属硬遮蔽层，来用。钛还有蛮多功能的，还有蛮多功能。那现在大家最主要是着重在它金属杂质氧化层，金属杂质的地方，以及什么呢？氮化钛基本上它是抗湿气、抗水气、抗氧化很好的材料，氮化钛是可以抗氧化的一个好材料。所以你看到现在都怎么做呢？好，下一个来，金属表面形成金属细化物之后呢，接着要怎样呢？填洞，
钨要填进来，可是钨呢本身里面含有很多的氟，因为它是用 WF6 的气体进来的，所以就要保护好绝缘层跟保护好下面 silicon， 所以就会镀什么呢？先镀一层钛，因为钛的粘附比较好，它的附着力比较好，可以附着在阿塞跟硒化物的表面，接着再镀氮化钛来当做阻挡层，当做氟的阻挡层，然后接着才是 CVD tungsten 钨进来。啊，钨 tungsten 填完之后呢，利用 CNT 把它磨平，啊，一磨平之后呢，再使用钛跟氮化钛把它封顶，把它封住，一样，啊，钛是当做附着层，氮化钛来当做阻挡层，啊，这样子，这样就完成了一个闭合，啊，一个闭合的形成，然后上面再用第一层金属弄了，那从这里开始就是第一层金属了，那这边就可以开始做金属连接线，每一个钢片都需要有 rod 接上来，然后接着就要开始各自做各自的金属连接线啊，那就会开始有所谓的 metal one、metal two、metal three， 每一层金属都会有给它一个编号，叫第一层金属、第二层金属、第三层金属。而每一层金属你会看到，如果是铝铜合金的话，那是用钛跟氮化钛来包夹它，哦，包住它，哦，靠近金属上下的是用氮化钛，阻挡层就是靠近最靠近金属，然后再来是钛是来当附着层。所以你会看到，氮化钛广泛用于当做阻挡层、啊附着层跟抗反射层。但是如果是附着层的话，钛更比氮化钛更好。哦，那只是保险起见，用钛的话是最 perfect 的。哦，那如果说你的洞很小，你填不进钛，就只用氮化钛也还可以，也还可以。哦，那可以当抗反射镀层啊之类的。好，那抗反射镀层的功能就是这样的，可以增加流体解析度。就我们在上个月介绍过，就是要抗反射，抑制什么呢？抑制驻波效应。抗反射可以抑制驻波效应。然后呢，氮化钛呢，现在变成什么呢？金属栅极了。GaAs是 High K，Metal K 基本上会使用金属栅极 TIN， 而金属栅极的制程呢，又分两套，早期叫做栅极优先制程，哦，二十八纳米开中栅极优先制程。从二十纳米之后呢，就叫做后栅极制程 ，gate-less 的制程。gate-less 制程的话呢，就是用填进去的，填进去的制程啊，哦。这两种做法不太一样，这两种做法不太一样，哦，所以会有所谓的栅极优先跟后栅极制程。看一下这里有没有，没有介绍这个，好。好，这个部分我们将来什么是 gay first， 什么是 gay last， 这个我们将来有机会讲到制程整合的时候，我们再来介绍这一个东西。哦，那 TIN 就是拿来当做 make， 就当做 gate 哦，涡方旋使用。那接着你看到有多层金属，这是为了调节 gate 涡方旋，为了调节 gate 涡方旋，这里面有很多的含义存在。啊，这个到制程整合的地方有机会再讲。理论上，这都是各家厂商的机密，里面的成分到底是什么，怎么不同，都是机密。所以为了看一下机密，就是到怎样呢？到 Nova 去买一颗处理器，然后手去切体验，切电子显微镜之后再去打分析，就会知道人家是用什么材料。但是因为已经很小又很薄，那又很多层，所以比如说我里面同时拿到好几个金属的成分，那请问它是直接镀一层是这么多材料吗？还是我分这个多材料，我是分好几层度，然后一个退伍让它合在一起的，你不知道，因为你买来切来看，只看到最后的完整结果，但是怎么拿到它，那就是私人秘方。那私人秘方怎么知道？就要学大陆一样砸钱挖你过去，然后问你怎么做，啊，小心不要被人家知道，不然会告我们，哦，这样，因为这就是秘密嘛，制程机密嘛。所以通常进科技业的时候都会切所谓的竞业条款，竞是竞争的竞，就是怎样呢？防止同行之间人才在流通的过程，也把公司的机密流通了，那就完蛋。所以都会签那个保密协议或者竞业条款，但是竞业条款要成立，首先是你离职的时候人家愿意怎样呢？花钱，如果对方没有出钱养你，竞业条款好像就不成立。好像就不成立，这部分可能要问律师，不知道，只知道怎样呢？在大公司上班，当你跳槽到另外一间公司的时候呢，你
很容易收到一种叫做纯正性的东西。哦，所以当你从 A 公司跳槽到 B 公司，你就会收到一张纯正信函。哦，人生想收到纯正信函吗？跳槽就有了，你会收到纯正信函。除非像我一样，哦，从公司跳到学校，他就不会就没有经验跳槽了。哦，因为在公司，因为在学校并没有跟他有竞争同样竞争的关系，哦，就这样。否则基本上，哦，像我同事、我朋友，人人身上都有几张那个啊，那叫纯正信函啊。好，再来进入到屋啊，屋是最常使用来填充接触窗，也就是 plug 或是 via 的东西啊，形成所谓的栓塞 plug， 就是连接下层是金属，下层是细化物嘛，上层就是金属嘛。好，前面讲过 ，plug 就是连接下层是金属细化物，或是细表面要形成金属细化物，上面看就是开始各层内膜，所以这个 plug 呢就要连接金属层跟细表面。好，那基本上会选用钨，是因为 CVD 的钨会有非常好的阶梯覆盖跟阶梯填充能力，所以会选择钨是有原因的，是因为钨好填呐、啊。如果大家都很好填，就流出到钨了。钨会胜出是因为钨去填空填充能力很好。如果说你的洞大一点，不需要填的很严谨的话，我用铝铜合金就可以了，我根本就不需要用到钨啊。因为铝铜的电阻值还比钨来的低啊。钨的电阻比铝铜还要高，比铝跟铜都要来的高。但是铝跟铜在填洞的时候没有钨填的好，所以就会怎样呢？牺牲一点点电阻，但是要求要填。分工这样子，所以一开始的话，洞最小的地方用钨去填，洞大的地方就用铜去填，或是铝铜都可以。所以你会看到啊，早期洞比较大的时候呢，会用铝系统去填它，但是当洞很小的时候，你还用铝系统，就很容易产生什么呢？孔洞。为什么？因为会有悬凸嘛 ，CVD 沉积的时候会有悬凸，洞很小的时候到达程度大会悬凸，到最后就会从。留下一个孔洞，留下孔洞在导电流导出去的时候呢，只有金属会导出电流，孔洞就没有电流，使得怎么样呢？越薄地方的金属电流密度越大，就越容易出问题，越容易烧断，到时候就断路啊，金属电流太大就会断路，就烧断。所以后来呢，要填这个洞呢，就不能再用铝系统合金了，就改用铜啊，不改用钨了，汤臣只用汤臣去填它会比较好啊，因为小开口就要用汤臣。哇，这是一张，哦，这是一张 SEM 图，你可以看到，看钨填进去。好，这地方也很明显看到一个什么呢？即使是金属，金属也是多晶的相态，也是 poly 的形态。你不要想说金属就是一个很平坦的东西，没有，金属也是一堆颗粒，一堆 grain， 一堆 grain， 一堆金属 grain 形成的，填进去，所以金属也是一堆 grain， 一堆 grain， 一堆 grain， 所以你会看到，哦，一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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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填进去的，哦，这就是金属，哦，那通常金属，啊，哦，这是金属，然后上这边还有钛跟氮，还有当做附着层跟阻挡层，啊，哦，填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在底层的plug via会使用钨，是因为要填很小的洞。那到后层呢，从第一层金属开始，第一层金属、第二层金属上去之后，哦，你的洞就比较大。比较大的时候呢，我们 K 就希望电阻值低，就需要电阻值低。那这时候的王者就是铜了，哦，铜。早期是铝啊，但是铝因为有里面充满 grain 的特性，就掺一些锡。那后来发现直接用铜就好了。只是铜的缺点是什么呢？铜很容易扩散，哦，铜很容易扩散到聚变层里面，它甚至跑到电晶体那边。可是就可以用什么呢？刚刚介绍用 TAN 可以阻挡它。好，那我们先回到主角铜。铜呢是铜的电阻系数是 1.7 microohm/cm， 哦，这电阻很低，所以比铝铜合金的电阻还要低，这是纯的铜。那铝铜的话是 2.9 to 3.3， 哇，是它的两倍，哦，是它的两倍。好，那铜比铝的好处就是它对它里面充满硅的能力比较好，就是电子去冲抓它比较冲抓不了。铝的话，电子冲抓它就很容易引起土石流，
但是铜就很棒。但是铜的缺点是什么呢？铜跟二氧化锡的附着能力很差，也就是铜直接沉积在二氧化锡上面很容易剥落，所以就希望有附着层，就需要有附着层。所以铜的优点是电阻低，然后呢electron买危险能力好，抗electron买危险能力好，但是它的缺点一是附着力差。缺点二是什么呢？铜在矽跟二氧化锡中的扩散速度很高，铜的扩散就会导致金属污染，导致短路，跟导致有很多金属离子 mobile ion 会导致元件的特性失效。再来，铜有个很大缺点就是铜很难 dry etch， 很难 dry etch， 所以那铜的缺点蛮多的。这就是为什么开始铜一开始不想把它拿上台面来，因为铜有这些的问题要去解决，但是现在呢，一个一个的去解决掉。怎么解决？蚀刻能力很差，我就不要干蚀刻，我用 CNT 磨的，把它磨平就好了，磨断磨平就好了，对吧？附着力很差，那我就给它一个附着层，就解决了，然后呢，扩散能力高，我给它一个阻挡层，就解决了，这样子。所以这三个就分别什么？我需要有附着层，我需要有阻挡层，我需要有 CNT， 直接用磨的把它磨掉，不用干蚀刻。所以这三种呢，就开始改善了铜的缺点。所以呢，就出来另外一个东西，为了辅佐铜上位，它最佳的辅助大臣就是钽 ，Ta 就出来了。Ta 可以作为铜沉积前的阻挡层 ，Ta 可以防止铜扩散，可以防止铜扩散。那 Ta 一般是用18的建筑，一般是用18的可以建筑出来，建筑出来，这就是钽 Ta。好，所以铜之所以会有今天今时今日的地位，钽是幕后工程，很重要。那再回过头来，刚刚前面讲过，钽用在金属细化物已经是过去式了，因为后来出现的钴，在顶18制程到90纳米制程的时候，就是用钴取代了钽，取代钽。因为钴的组织，细化钴的组织比细化钽的组织再低一点。但是呢，不论是钽或钴，都有个缺点是什么呢？它要形成金属细化物的温度比较高，大约都要在500度左右。后来找到镍，镍可以降到400度就可以形成我要的低组织了，低组织的细化物，而且电组织也不差，所以后来用镍。镍的优点是它的温度比较低，所以呢，元件越小越害怕，温度一高就会有扩散跟金属很容易跑掉。尺寸越小的。材料控制能力就要越好，你就要越能够控制材料不要乱扩散，不论是刀刃或者是金属材料。所以呢，要么就是希望怎样呢？制程温度越低越好。那制程温度越低的话，前面的钽细化钽跟细化钴组织就没办法很低。那在低温的要求下，组织还能够接受就是硬，所以后来就用细化镍取代了钽跟钴，形成金属细化物的主材料。那一样也是用18的可以。Thank you.